饱的肉，今天只吃1小碗米饭。今天这1小碗米饭，我感觉是最香的，搭配上我的肉，妈，好烫！再来一块。哎，吃饱了，今天到这吧，拜拜。来2个小肘子吃一吃。哇，这一大块。这一口你馋不馋？
哇，这一块是精华。哎呀妈呀！再来一个老大了。嗯。哇！
好了，姐妹们，今天到这，拜拜。蜂巢蜜，第一次吃哈，妈呀！再来一会儿。疯了！妈呀！粘牙。好了，姐妹们，就到这儿吧。猪脑花。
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吧，拜拜。红烧把子肉。哇！新疆爆辣炒米粉，手枪腿，小笼包。
蟹排、火腿。夹不起来。哇！哇，哪有这么忙？嗯，哇，红彤彤的。哇，吃完饭之后来口汤顺顺，真得劲儿。
哇！哇，加辣神器！好了，今天就到这吧，拜拜。鸡头，第一次吃，没吃过鸡头，试试怎么样啊？那个大关子。哇！哇！这得是几年以上的鸡。哦哟！
完了。羊肠面没吃过，第一次吃，妈呀！红烧肉。有点烫。
嗯。